好，进行这儿。来，咱们得赶紧住下来了，安置好行李，也好开展工作。就这地方啊？这地方啊，交通方便。 人员关系复杂，找个谁都能找到。这个旅馆还比较卫生，我以前住过。少跟我听你意见。啊，知道知道知道。那现在一件事要请教你了，我们怎么开房间？是开一套还是两套？按照咱们俩身份，应该开一套。这样的也比较节俭，是吧？你要觉得不方便，开两套我也不反对。就开一套。不过我警告你啊，少跟我耍花招。在你眼皮底下我耍什么花招啊？你也太小心眼了吧？谁小心眼啊？你才小心眼。啊，我不跟你争。 请吧，太太。 时间很紧，准备马上行动。你打算怎么行动？第一件事先换衣服，第二我有两套方案，一套是你和我行动，另一套咱俩分别行动。这里是咱们的据点，我们俩约好时间在这汇合。队长怎么交代的？我不能离开我的视线。那就只有一套了，你跟着我，马上更衣，准备出发。等等，你必须说清楚，你打算怎么行动？ 先查清楚天津有多少家能办理外汇业务的银行，这跟北京一样啊。不同的是，北京是从上往下查，这儿是从下往上查，明白了吧？你们去天津，我再强调一次我的要求：不准暴露，不准惊动天津公安部门，尽量减少影响。 外汇户头怎么办理？对不起，先生，外汇户头现在停办了。停办了？停办了？那你们停办了，哪家银行可以办理这项业务呀？这可不好说。金管会发了通告，对金融业进行整顿，大部分银行都开不了新户头。什么时候能开，这得等通知。哎呀，你说这可怎么办啊？我海外啊，有笔款要汇过来，我这。 怎么办呢？您可以走汇款啊。你们银行可以接受海外汇款？我们银行不行，其他银行我们也不清楚，这得靠您自己去打听了。哦，问题复杂了。一旦您没开通海外业务，汇款还得从银行代办。天津银行业又正赶上整顿。 您还真要办理海外汇款吗？我办什么汇款？我是查汇款。那你找你们自己的。能够办理海外汇款的银行越少，咱们查起来就是越方便。啊，说的也对，不过就这几家银行，找起来也不容易啊。要不这样，咱们去一趟军管会，找有关部门打听打听。那不行，那不行，说好的呀，从下面查，不轻重上面。再说你去打听也什么身份啊？北京来的。 查外汇，查汇款，那不暴露了吗？老崔说过，这事银行要越小越好。你还挺坚持原则的啊。那是，老崔说的那几条，我都在脑子里生根了。行，这事儿听你的。不过陈思阳，你要是有什么本事，你快点使出来。我们的时间紧，别墨迹。你可是给队长立过保证的。你别总是你和我的好不好？
是咱们俩一块立过保证的，任务得咱俩一块完成，明白吗？少说这些废话。谁找我呀？是五爷吧？啊，是我。我是韩爷的人，韩爷让我来找五爷，想打听一件事儿。哦，韩爷的人，幸会幸会。五爷请坐。乔二来了，看茶。既然是韩爷的人，那都是自己人，那就别张罗了，啊？怎么的，这韩爷有嘛事儿啊？请五爷帮个忙，查查天津有哪家银行可以接海外的款子。哎，这事儿好办呐。小七，哎，大哥，去，到外面打个电话，可到天津卫啊，给我打听打听。这有哪家银行呢？能汇到外国钱啊？五爷，不管有多少家银行，韩爷都想知道。听清楚了吗？打听好了，给我汇报。走吧。是。怎么的？等我给你发钱呢？滚呐！哎，我说，这韩爷怎么地了？把上那签上，出岔子了吧？这个五爷就别打听了。韩爷不让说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这是韩爷给你的酬金。哎呦，这个，不用客气，收下。啊，好，那我就不好意思了。哎呀，来，喝茶，来。韩爷是谁？一个帮会老大，这不重要。重要的是，咱们终于弄清楚了，天津只有这家银行办这个业务，目标明确了。你给他多少钱啊？不多，就5币。他有办法兑换就是钱，没办法兑换就是废纸。走，去银行。哎，别，不能去银行，咱们回旅社。为什么？你想啊，天津可不是北京啊。再说，只有这一家银行能办理汇兑，咱们摸不清特务在银行里有没有眼线，贸然行贿会给专案带来麻烦。嗯，好，对，我在春光旅社2楼，一会儿见。准备一下，一会儿来客人了。又约谁了？一个朋友，场面上的，和金融圈的熟。你在天津的朋友还真不少啊。那是，我过去是干什么的？不过没有真朋友啊，都是互相利用。你那个朋友既然跟金融圈子熟，那你干嘛不让他打听一下哪家银行可以汇兑啊？跟他不能打听，那样下边的事就不好办了，懂吗？哎，对，他来了，我怎么介绍你啊？要不你回避一下？不行，你所有的活动我都得在场，这是为了让你少犯错误。哦，对。这样吧，你就说我是你的女朋友。好，还这么快啊，夫人变女朋友了。严肃点。陈先生，久违了，请。陈先生，金屋藏娇啊？哪里，我的一个小朋友，害羞就不出来见高先生了啊。走。陈先生找我有事儿啊？一点小事儿，麻烦你。陈先生。您太客气了，不知道陈先生到底有何事烦劳啊？
我的一个朋友啊，有一笔海外汇款汇到天津了，现在啊，上面对海外汇款查得严，他不便出面，有劳高先生找个熟人帮着查对一下，看这笔款到了没有。你朋友的款子汇到哪家银行？现在能办理海外汇兑的也只有法国强联一家了吧？啊，那倒是。不知道高先生你有没有熟人那边？熟人有啊，我的表弟就在那家银行上班。哎呀，那真是太巧了。好好好，咱们这收款人叫什么名字？高先生，我要是能说出他的名字，那和他本人出面来取有什么区别呢？哎呦，还真是的，您瞧我，我怎么就没弄明白？哎呀，你表弟正好在那家银行，好，能不能这样，把他约出来我们见一面？这个，让我想想。请留步，请留步，我联系好了给你打电话。好，好，告辞。你怎么了？你又乱花钱。办这种事情不花钱怎么行啊？空手套白狼啊！我告诉你啊，这钱我可是花得明明白白的，抵从咱们那个办案经费的支出啊。我们的办案经费是有数的，你这么大手大脚的花，我可不负责任啊。这你有点不讲理了。我怎么不讲理了？陈思阳，你花这些钱跟我商量过吗？你请示过我吗？这事儿天经地义啊，还要商量又请示吗？当然了，凡是没有经过我同意花的钱，我概不负责任。好，你不负责任我负责任，行了吧？这笔钱这样。现在花儿一笔笔的呀，我先垫付着，你给我打张条，回去我找老崔报销，这行了吧？我凭什么给你打条啊？你花了多少我又不知道。不知道我告诉你啊。哦，你告诉我，我就给你打条吗？哎，你这么说有点太犯矫情了啊！咱们出门办案的不花经费吗？花经费那也得按规定花呀，得有手续呀，又不是在你们那边，咱们又不是国民党。苏敏同志，咱好好说话，别张口国民党，闭口国民党的，我不爱听。你不，我告诉你，不管什么党，办案都要花经费，没有经费办不了案子。陈思阳，你恶习不改。你办事够骂力的啊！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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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咱一会儿见。哎，等一下，高先生，咱们就别在我这儿见了，换个地方。在隔壁茶楼行吗？好，再见。好了，那笔钱算我个人花的，行了吧？其实为了专案，我不在乎花钱。为了圆满完成任务，花再多钱我都认。我就是不爱听你说话的腔调，不喜欢你的态度。我不说了，当然我的态度也不好，我的错更多，我向你道歉。哎，这怎么还哭上了呀？不好不好，你这可不像一位英勇的侦查员了。
像一位医院的小护士。你少讽刺我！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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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尊敬的苏敏小姐、苏敏女士、苏敏同志，好，别生气了，好吗？坐，来，坐坐坐坐，好，坐。咱们任务来了，擦干眼泪，准备干。那位高先生啊，约了他的表弟，他表弟就在那家银行当职员，一会儿就在茶楼啊等我们。我现在需要你为我做一件事情。什么事儿？说吧。这牵扯到专案组的机密，但我现在必须知道。我需要查询汇款的起始日期。我知道你做事很细致，在北京你把所有的日期都遮掩掉了，但我现在必须要知道准确的时间。这位先生，贵姓？年贵姓段。高先生说的事情，你能帮着办理？您是高先生的好朋友。啊，这事儿外人不会知道吧？我绝对为你保密。这事儿我能帮你，但你得给我时间。哎呀，我的时间很紧，明天上午就要。这。汇款的日期和要求我都写在上面了，那个日子之后的，不管款项取没取走，我都要。这事儿有点难啊。陈先生给你的酬劳，你就拿着吧。那谢您了，陈先生。不客气，还要麻烦你。三妮回来了。出去一天，人找到了没有啊？我看你就死了这个心吧啊！瞧你都魔怔的，你总不能死一个再打一个吧？王婶儿，说话急点得。哟，我这嘛不记得了。秦思，你干嘛？啊，不干什么，吃完饭溜达溜达。还溜达呢，重讲，恶习不改。到前面看看。哎。啊。你在看地形，是想逃跑吧？我要逃跑，不用看地形你也拦不住我。你还真想跑啊你？我跑什么？我要完成任务。别用这种眼光看着我。来蓝串。
叫糖葫芦，天津人叫糖墩儿，好吃。查性质工作收兵，全部人员归队。老崔啊，查性质工作可是重要的大事啊，你这样决定了？我还没说完呢。三小组负责排查收尾工作，各小组把排查的材料全部集中过来。庄世俊，到。我给你24小时，明天这个时间我听你汇报。是。你那边情况怎么样？苏明已经来电话了，情况正常。下一次联系的时间是明天早晨9点。老崔，查性质工作你突然收兵，我觉得是有危险的。是啊，下面的同志很辛苦，也很认真。可是刚才各小组汇报的情况你都听到了，基本上没有什么像样的线索，我不能再这样拖拉下去了。你是不是对天津抱有很大的希望？嗯，如果有海外汇款，不管是香港、澳门、新加坡，如果是特务组织的汇款，最有可能是汇到天津。所以我对陈思阳到天津之行抱有极大的希望。能出来吗？可以啊，我就这点地盘，其他都是你的天下。说会儿话吧。好啊，反正现在跟业余时间，咱随便说。哎呦，这样跟女士说话不太礼貌哈，对不起，我整理一下。坐吧，哎，我带点好茶，我给你泡一壶啊。那是40年版的《稽查记报社》编译的。哎呀，得到这本书还是抗战胜利后。哎，你可别以为那是从你们革命志士手里抢过来的，这是我尊重的一个人送给我的，一直珍藏的。谈工作吧。好，行。出线索呀，要等高先生的那个表弟，就是那位姓段的职员，把那汇款单给他们抄过来，我们才能做出判断。你可是立下过保证，3天查到线索。陈思阳，你要是完不成任务，我要不这么说，老崔肯定把我撵走了。当然，我也可以一直到天津来查这笔汇款，但那样就犯纪律了。其实我不想一个人单独行动，我希望能留在咱们组织里。我们拿到那个单子，最快要明天中午，甚至是明天下午了，还要去保定，明天可就第二天了。哎呀，你这是催命啊！我又不是算命先生，但是我可以告诉你，天津一定比保定希望更大。一，天津离北京近；二，天津是大商埠；三，天津能藏污纳垢，我要是忙人奉管了，我肯定会把这款子寄到天津，不会选择保定。哎，那本书是个曹孟飞同志送给你的吧？你怎么知道？队长说你和曹孟飞同志有接触。他是我的启蒙老师，可惜他牺牲的太早了，不然。我不可能到现在还没有完全得到你们的信任。你是怎么知道他的？不告诉过你吗？耽误地下党。
当然知道了。咱们不说这些，说点别的吧。为什么？我不想说。是有你的秘密吗？我一想你操心着，我就难受，我的心疼，真的。这个跟你也说不清楚，你也不会理解。好，你要是不说，我就睡觉了。每天等你心情好了，把你的秘密说给我听听吧。这是不可能的。哎，你不喝茶？就在这片居民区里，能不能再靠近点？这又不行，这已经是最近的距离了。如果我们再往前开，敌人就会发现我们的。敌人几点钟发报？快了，还有半个小时。你留在车上。是。尽量的靠近敌人电台，把电台位置搞。确切，我不止抓人。如果我们要是惊动了敌人，那样的话，敌人就会停止发报，我们就更不好确定他们的确切位置。不怕，我有办法。以后你要是一个人和敌人作战，可以说是孤军战斗了。寂寞的时候，一定要坚守自己的信仰。你放心吧，老曹同志，不用你叮嘱，我已经把信仰融进了骨头里。相信我，我有几件事情要跟你交代。你说。我和曲霞有过接触，我现在报告了，敌人很可能对曲霞会产生怀疑，所以你要保持高度的警觉，一旦发现敌人怀疑到曲霞，立即通知他转移。明白。另外，尽快找到叛徒，处决他。只有除掉叛徒，你和曲霞才是安全。估计叛徒会是谁呢？不知道，没有线索。但是我相信，只要你能够保存下来，他迟早会露面的。记住了，曲霞的身份是我们党的绝密，在任何时候你都不能够泄露。我指的是任何情况和任何时候，这是党的纪律。明白，记住了。好。啊，对了，我走以后，崔丁山跟你联系。联系地点，照旧暗号，也照旧明白了。不行，这边已经全包围了，出不去了。你比我重要，我掩护你。这边，敌人怀疑的是我，敌人要抓的也是我，不是你。只有把你保存起来了，才能完成我们党的使命，明白吗？曹先生，听话，遵命令。走。是。快，我走。曹先生。Thank you.
和顺门走不走？哎，我去不了，我的客人到朋友那儿拿东西，让我等着呢。嘿，有钱你还不赚？你有火吗？抽颗烟。谢谢啊。你奔哪儿？德胜门，我这儿有急事儿了，帮我忙。说他也没给我当钱，我这……那车钱我给你付了，啊？好嘞。那这个我自己来，来，我帮你。我都自己来，没事，这个不用你。啊坐好了，您。你走错路了，停停停，再不停我开枪！押走，是，起来。哎，行行好，行行好吧。哎，谢谢。思阳，行行要给我写信啊，别让我惦记着。我不能给你写信，你也不能给我写信。咱俩家门口有邮电局，我3个去的邮电局上班，等长途开通了，我给你打电话。那你记得啊，一定要给我打。干什么去啊？你吓我一跳。我出去办点事儿。去哪儿？办什么事儿？我想去邮电局，给老家济南打个电话，问问孩子的情况。哼，陈思阳，你半夜三更的去邮电局打电话，你蒙谁啊？我想试试。队长交代给你的工作纪律，你忘了？我告诉你，陈思阳，你今天敢踏出这个门半步，我就认定你违纪。上里边睡去。啊！让你抱着毯子上里边睡去，这不合适。不是你这个女同志睡着太受罪。你少废话，小六号是吧？进去。啊，那你要这么想，我没办法了。那你受委屈了啊。姓名：陆朝波。解放前的身份：卫戍区三科报务员。解放后身份：商人。说吧，潜伏下来什么任务？收集商业情报啊。收集商业情报？对啊，什么米的价格、油的价格、猪肉的价格、布匹的价格。陆朝波，你别避重就轻。小伟，陆朝波，你深更半夜的带着电台出去。要上哪儿啊？
我想转一个地方。你为什么要转移电台呢？我发报的时候受到了干扰信号，我们经过专训，收到干扰信号就要立即转移。你的上司是谁啊？上司？我没有上司，我是单下。胡说，没上司你给谁发报啊？这我可真不知道，我是通过报纸接受指令，就按时提供情报。你说你受过专训，什么时间，在什么地方？1947年6月，在天津。你把受训人员和教官的名单都写出来，一个都不能少。明白，但是我得想想。亏你想得出来，用那样方式对待自己的同志，这就好莱坞电影里才有。哼，你还有崇美的思想啊？呀，你知道好莱坞啊？乱世佳人、魂断蓝桥、呼啸山庄、卡萨布兰卡，还有我说吗？城市之光、战地钟声。你是怎么知道这个电影名的？小时候我父亲带我看的都是美国的老电影啊。小时候，对对，谁都有小时候。没看出来，崔小姐小时候家庭很有文化哈。少废话啊！我说我有假天，我歇两天再说。现在爷爷他这话纯属我编的，众百姓听了我这骗子往哪儿搁？伙计，两个油条，一碗豆浆，两碗嘎巴菜。好嘞，马上就给您了上。天津这个早点啊，蛮有特点的，有豆腐脑、煎饼果子，还有嘎巴菜，特别是嘎巴菜，那是天津特色，你尝了就知道，绝对地道。快点！是你神经过敏，我不就回老家打个电话吗？你少强词夺理啊！我告诉你，陈思阳，纪律就是纪律，铁打的。你要敢违反纪律，我翻脸不认人。好好好，我不跟你争，行吗？以后你别对我吼就行了，你要把我吓跑了，咱们任务可就不好办成了。你说对不对？那你就听话点，让我省省气。好好好，走吧。
行。